你好，麻烦问一下，许半夏在哪个病房？左拐八号病房。哎，谢谢。他怎么样？轻微脑震荡，不过现在体征还算平稳，需要静养。幸亏当时有加班调试设备的工人及时发现，把那个人抓住了。再晚一点，后果不敢想。 你先好好养伤，放心，我会让那个人受到应有的惩罚。小东你们先出去，我单独跟赵磊说几句。赵磊，我不想起诉他了。为什么？ 他一直生活在愤怒和怨恨当中，于是这件事也困扰了我很久、啊、直到他出现，走了我，我反而轻松了多。 不用再背负这种愧疚感。我希望我们能放过彼此，希望他能放下，重新开始。我已经放下了，我希望他也能放下。 所以，我不想起诉他。 这一切都能结束了吗，王权？十年前我嫁给你是一个错，这里边也有你的错，也有我的错。我之前伤害了你，你现在也伤了我。你该承担的法律责任也都承担了，咱俩扯平了吧。 我希望我们都能放下，重新开始。我知道你在深圳收养了一个孩子，的这说明你对家庭还是有期待，对未来也是有希望。这个卡你收下，我以后每个月都会往里面打钱，我愿意弥补你。这辈子还长着呢，好好过日子吧。 一到一千，你保重，在城市的上空浮现，再深情的遗憾都只是人生的一半，另一半是眼前的短暂，背后的永远。从璀璨到爱。 都只是时间的一端，余生是悠限的起点，无限的循环。 那天晚上我想冻死他，根本得不到他们来救。 后悔还来得及，我怎么会后悔呢？我现在是迫不及待的要娶你。这次能不能合作的成啊？可真的就看您的了。你就别再难为我了。我这话跟你说的已经非常的明白了，可你呢？ 你就听不明白，这是你秦方平的公司，这是人家赵磊的公司。如果我要请示徐总，我说咱们选哪家公司？如果你是他，你怎么选？你肯定邱总，邱,邱总。<laughs> 邱总，这我跟赵磊呢也是老对手了，所以他能给你们工厂开出什么样的条件？ 我心知肚明，我同样可以开啊。不过秋总，我劝你真的好好考虑考虑。那我能给您开出的个人条件，他赵磊能给吗？这样啊，秋总，我这个人呀、啊，也不喜欢难为人。这个数您看，能不能看得住我走？ 喂，徐总啊，咱们公司那个钢铁出口业务、啊，你打算选哪家公司啊？您有没有指导性的意见啊？秦方平的公司还有赵雷公司的业务资质证书，我都发给您了，您看了没有？既然这块业务交给你管，就由你全权负责。倒是我应该问你，你最后选的哪一家呀？我这不是怕没法跟赵总交代吗？哼，钢厂又不是他的。 为什么要跟他交代、啊？那那你看你有没有时间呀、啊？我安排你跟秦方平见一面啊。有时间，你安排吧。那好，那我来安排。还有其他事吗？没了。呃，再次感谢徐总对我的信任啊！你放心，我一定。用不着谢我，我相信你的职业判断。那没什么事我先挂了。 邱总，这杯我敬，先不要敬我。我告诉你，徐总答应见你，并不意味着这件事能成，这是第一。第二，你手机上的东西，我没见过。哼、嗯，明白。邱总，这件事啊，只要有您帮忙，一定能查。还有啊，邱总，不管这件事成或者不成，这个数都是您的。 那行，乔总，等事成之后呢，咱们再具体聊。看这批钢材啊，是以什么样的形式申报出关，怎么避税，怎么给进返地。哦，关于互联网那个项目，我们还有一些事儿想跟徐总聊谈。不啊，跟我说也一样。呃，我觉得还是要跟徐总。徐总，什么事儿啊？非得当面跟我说？嗯，徐总，这是杰克。 我同学，您之前见过的。我们现在正在研究一个新的互联网科技，只是现在遇到了一点瓶颈，需要您推一把。这就是网络销售最终形态，当然数据库还会不断扩容，垂直类目的话，也会限制行业面前更加精细。你们就跟我直接说，根据你们的算法全部落实完需要多少钱？保守估计。 前期需要一千万，那绝对不行。互联网这个事儿，我算是听清楚了。咱们先不说前途发展，就说前期投入的这一千万，已经超出我们能承受的范围之外了。现在公司账上还有一千多万，是强制流出的保障金。如果把这些钱都投入到互联网上，一旦出了问题，那厂子拿什么钱去救呢？ 我也同意高总的看法，我也觉得互联网是一个非常有前途的行业。但是徐总，你知道我们的钢厂落成在即，谁都不知道会发生什么突发的情况。如果在这个时候投资一个未知的领域，我觉得不是一个好的时机。我们可以等一切都运转顺利了，资金回笼了，再投也不迟。行，我知道了，你们先出去吧，我再想一想。 怎么了？我知道我接下来说的话可能会有截胡的嫌疑，也会让你特别为难，显得我还有点自私。<laughs> 什么事儿？你直接说。是这样的，我跟小童考察了很久，我们想入股一家物流公司，但我们本钱不够，所以想问你借点钱。 你你放心，我们绝对不白拿，就当你是入股，你出钱，我们出力。我知道，这个时候提这点特别的不合适，但你也清楚，投资这个事情，机会跟时间特别重要，所以，我们真的很需要你的帮忙。你跟小童要干什么事儿，我肯定支持。但是吧，都是好项目。 我怎么觉得这生意越做越大，钱越不够花呢？你知道吗？我这次去北京，变化实在太大，又是申奥成功，又是加入 WTO，、嗯、我毫不夸张地说，嗯、老百姓的精神面貌都是不一样的。嗯、这种心情已经很多年都没有了。猜，上一次是什么时候？改革开放。 我真觉得自己好幸运、啊，一生当中能够看到两次国家这么大的巨变，这一年一定会被载入史册的。你相信吗？高会长，听您这么一说，我也觉得挺激动的。但是我还是有一个特别俗的问题想问您：您说是不是只要钢厂一上市，我就能变得特别有钱？ 能解决我所有的燃眉之急。我知道你在说什么。钢厂上市的确是一个企业发展的必经之路，但是是不是能够解决你眼下的问题，我我不敢保证。上市是可以让一个企业的市值瞬间倍数膨胀，那个体量可能是你无法想象的。这样优质的质变，只能依靠上市这样的契机。 其他根本分不到，就算可能，起码也得几十年的积累吧。那岂不是我本来跟大家在一个跑道竞争，结果一下子变成了庞然大物，轻松就把他们给碾压了？哎，我还真没来你这儿参观过呢。 我说你不会因为闹情绪，连机密原件那部分也给怠慢了吧？这点您可以放心。也麻烦您跟徐总说一下，我是有职业操守的，我不会辜负徐总的每一份投资。原件开发还有销售这一块，一定会如期进行。之后我去德国呢，会参加几个医疗器械展览会，我相信我能超额完成目标。巧了，徐总也有话让我带给你。 希望你不会让徐总的直觉落空。坏了！哎哎哎，你干嘛去？杰克今天下午的飞机还要飞深圳，我得把他拦下来。哎哎哎哎哎，走掉了。徐总，谢谢你，徐总，谢谢你没有辜负我。啊，不对不对，是我，我绝对不会辜负你。行了行了，咱俩谁也不负谁，行了吧？ 耳朵都要被你震聋了，没什么事儿，先挂了。